Hello，大家好，我是 Cherry，今天要来跟大家聊一下 Bitcoin 比特币。我之前有一个影片提到，我大概有5%的资产是在虚拟货币上面，其中有90%是比特币。那集影片出来之后，就有网友在下面留言跟我说，希望我能做一些影片讲一下 Bitcoin。虽然这个东西已经在市面上流通好几年，但是我觉得很多人还是没有一些正确的观念，或是对比特币有一些基本的了解，就开始跟风炒币。那今天这一集内容呢，我会先用最快最简单的方法让你了解一下 Bitcoin 到底是什么，它是怎么运作的。如果你已经知道的话，可以跳过这一部分。再来，我会讲一下我自己为什么要投资 Bitcoin， 以及身为投资者需要知道的一些风险。那废话不多说，在开始之前呢，如果能帮我在影片底下点个赞，这会让我有更多动力花时间跟精力去做这些影片。其实做影片真的是非常耗时间，尤其对我这种一人团队来说，所以记得一定要点赞哦。那先说一下 Bitcoin 的基本原理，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公开大家一起共同维护的记账本。跟银行不一样的是，这个记账本不是由一家公司或是一家银行去维护，而是大家共同去维护，而且是完全都公开的。每个人手上都会有一份一模一样的记账本，上面写着 A 给 B 多少个 Bitcoin，B 给 C 多少个 Bitcoin 之类的。这边 ABC 其实就是不同的账号，账号也是公开的，所以可以从这些历史交易中算出他们各自有多少余额。那假如我今天是 A 账号的持有人，我欠 B 账号钱，然后我想要转一个 Bitcoin 给 B 账号，我需要证明我自己是 A 账号的持有人，才能成功的在这个公开的记账本上面永久记录下我 A 转一个 Bitcoin 给 B， 所以我会有一个密码去证明我是 A 账号的持有者。那这个密码的设计呢，就是你可以在不需要公开密码的情况下，别人可以通过一个算法去核实你就是这个 A 账号的持有者。也就是说，任何知道这个密码的人都可以同样的操控我这个 A 的账号。所以说为什么会有比特币的钱包，钱包的功能就是用来储存这些密码。很多人会误以为说钱包是用来存真正的比特币，其实钱包就只是一个抽象的概念。比特币不像我们放在钱包里面的钞票一样，你是真的去持有这个货币，它其实就是根据这个公开记账本的交易去算出你持有账号有多少余额而已。任何人都可以把比特币转到你的这个账号上面，因为你的账号是公开的。当你需要去交易，例如说你想要把这个账号的比特币卖掉变现，或是用来买特斯拉，这时候你就需要这个密码去证明你是这个账号的持有人，证明了之后你才可以做任何的交易。所以当确认 A 转给 B 一个 Bitcoin 这一笔交易之后，所有人的记账本都会跟着更新。那这个更新的过程就是所谓的挖矿的电脑经过复杂的计算去把这一笔账最后记录在每个人的记账本上面。具体他们是怎么做到这一点，让每个人的记账本都同步统一，比较复杂，我在这边就不多讲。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去 Google。 那我为什么要投资比特币呢？我一开始听说比特币的时候，大概是10块钱20块美金的那个时候。后来我有朋友在 Coinbase 实习，然后他跟我说他们员工的薪水全部都是用比特币去支付的，然后当时我就觉得非常的新奇，但是我也不会想要真正去投资它。我当时就一直觉得这个东西没有任何实质的价值，比黄金还不如，纯粹就是靠炒出来的。然后到17、18年的时候，比特币暴涨暴跌，我当时大概就买了2000块美金，然后去刷一个存在感而已。当时也是一直觉得这只是一个投机的东西，很像是去赌场赌博那样子。但是直到今年年初的时候，我开始买入比特币，慢慢把我 5% 的资产投资到虚拟货币上面。注意我这边用的只是投资，投资对我来说是长期的持有，在基本面不变的情况下，我不会因为短期市场的波动而去抛售它。那第一个原因让我从投机转变成投资的，就是越来越多人跟我的想法一样，都是用投资的角度去看待比特币。现在的市场跟17年、18年最大的不同就是投资人变多了，投机炒币的人相对就减少了。这样子的结果就是造成总体需求实质的增加，然后18年那种大跌归零的几率就变小了。从这张图可以看出来，它统计的是一共有多少个 Bitcoin 在交易平台上，从2018年到今天。在交易平台上的意思就是他们随时都可以被用来买卖，而身为投资人的我已经把所有从交易平台上面买到的 Bitcoin 转移到我的冷钱包里面。那因为我找不到一张完整的图是从2018年到今天2021年5月，所以我把这两张图拼起来，但是时间轴跟数据是对得上的。从这个图的数据来看，越来越多的比特币已经从交易平台上面转移到冷钱包或是其他地方，这也可以从比特币的价钱走势去看出来，代表说买卖炒币的人相对减少了，而价钱一直往上升的原因就是因为长期投资者的需求增加了。就像很多老一辈的人，他们不卖房子，一直就抱着那个很旧七八十年的房子，那因为土地有限，所以房价就一直不断的上升。
第二个很重要的指标就是比特币被大型机构的承认度一直在提升，大公司像是特斯拉还有 Square 都开始持有比特币， PayPal 也在去年的时候开始接受用户在平台上面买卖比特币，以及今年开始可以让用户用比特币去支付， Visa 跟 MasterCard 也宣布开放把比特币加入他们的支付网络里面。从这些种种的迹象就可以得知，比特币的接受程度从原本的一个超小群体，可能就是一群 IT 宅男，到2017-18年大量的散户开始进来乱炒货币。当时 Morgan Stanley 美国前三大投行曾经说过 Bitcoin 就是一个大骗局，直到今天 Morgan Stanley 将成为美国第一个大型投行让他们的客户可以去购买比特币的基金。我觉得在接下来的几年会有更多比特币以及其他虚拟货币重要发展的里程碑出现，一个新的科技要被全世界的人广泛使用是需要经过一个很长的成长周期。我认为现在投资比特币都不算太晚，以后的路还非常的长。最后一个我投资比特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需要分散风险，我这边说的风险是持有现金的风险。大家都知道因为这是疫情的原因，全世界都在大量的印钞票，这张图是美金在市场上流通的量，可以看出来这段时间疯狂印钞票的情况下会造成严重的通货膨胀，也就是说你手上的现金越来越不值钱，能买到的东西就越来越少。我们可以从房价就可以明显的看出来，最近全世界的房价都在疯涨，原物料的成本也在上升，唯独没有上升的就是我们的薪水。那在这样的世界持有大量的现金是非常危险的，但是也不能没有现金，因为现金的重要性就是它流动率很高。如果今天我看到适合投资的生意或者是房地产，但是因为没有足够的现金，就会错失一个很好的投资的机会。但是现在你把现金放在银行，利率又低的可怜，全部买股票的话风险又太高，如果买房地产之后要变现又非常的麻烦，这就让比特币变成一个很好分散风险的地方。因为买卖变现非常的容易，它也是一个基本上不受全球经济影响的一个投资工具。我认为未来的比特币是可以完全取代黄金的地位，黄金最大的优点就是它有很大的稀缺性，比特币也是一样，全世界一共最多就只会有2100万个比特币，而整个地球一共有多少黄金其实都没有人知道。那比特币的安全性跟流通率就完全超越了黄金，你如果要去测量黄金的含量跟杂质都非常的麻烦，买了黄金之后你可能要跟银行住保险箱，然后把你的黄金放在里面，黄金交易的手续费也很高很复杂，这就是为什么公司像是特斯拉跟 Square 会把一小部分的现金换成比特币。他们这么做的用意就是在他们需要用钱的时候可以随时把比特币变现，而在不需要的时候可以用来分散现金贬值的风险。像委内瑞拉这种通货膨胀率高达 400% 的国家，比特币对他们来讲就是一个大救星。那我们这边暂停一下，说到投资，如果在美国的朋友有 SSN 的话，可以考虑用老虎证券投资股票。老虎证券是一家在美国上市的股票交易平台，如果你是美国居民想要买美股或是中港股的话，用户是完全零交易手续费的。如果用我影片底下的连结，现在开户就免费送一只股票，投资额满1000的话再额外送2只股票，满5000的话额外送4只股票，所以是非常划算，基本上就是免费送你钱的意思。如果你在美国想要开户投资的话，可以去看一下，链接就在下面。那我讲了那么多比特币的好，那我们身为投资人也要非常客观的去看比特币的缺点。第一个它最大的缺点就是它的波动率很大，非常非常的大，你可能睡觉起来直接 20% 就蒸发掉，也有可能才几天没看直接就翻了一倍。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把虚拟货币控制在我总资产的 5%， 现在一个比特币的价钱大概在5-6万美金这个范围徘徊，有可能过几个礼拜几个月之后它就跌回10000块美金。当然我觉得这个几率现在相对要小很多了，因为我知道它短期的波动会很大，身为一个长期投资者，我就把它存到我的冷钱包里面，也不会去每天去想要买还是要卖。第二个我觉得是比特币最大的缺点，就是它交易非常的耗电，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像 Bill Gates 是不看好比特币的。有人估算比特币一笔交易下来需要花费大概700千瓦小时的电量，也就是大概700度电左右一笔交易哦，相当于平均美国一个家庭将近一个月的耗电量。这确实对很多环保人士来说是非常难以接受的，为了完成一笔比特币的交易会需要用到很多的电脑高速的运算，造成这个大量的电量耗损。那现在的解决方法就是希望未来的比特币矿场都是用再生能源，像是太阳能、风力、水力发电这种去维持，只有这样子才能让比特币更能在未来被人类广泛运用。特斯拉就是其中一个希望能靠再生能源去解决这个问题的公司。再来第三个，就是因为比特币慢慢的威胁到那些法定货币的地位，那国家就有可能会禁止人民去用比特币买卖交易。我个人认为真的要去完全禁止其实没那么容易，因为现在网络真的太发达了，除非全世界所有的国家都统一说好，我们就知道封杀所有的虚拟货币。但是虚拟货币已经发展到今天这个样子，我觉得其实几率不高，而且很多国家都在慢慢推行自己的虚拟货币。我觉得比特币是不可能去完全取代法定货币的，因为他们的用途其实真的都不太一样，比特币更像是黄金，可以用来作为分散风险的一种资产。
那最后一个比特币的缺点就是，你要是不小心的话，可能会造成你的虚拟货币资产全部都找不回来。我一开始讲的需要支配这个比特币账号里面的余额，你是需要有那个密码去证明你是这个账号的持有人。假如这个密码你丢了，或是被别人给骗走了，那可能你这些资产都找不回来了。不像银行那样，要是今天有人去抢银行，我不会担心我的存款会变少。但是假如我的 Bitcoin 还在交易平台上面，然后这个交易平台倒掉了，或是被骇客抢劫了，那我的资产可能就会消失。这就是为什么我把我所有的虚拟货币都转移到冷钱包里面，就是为了避免这些情况的发生。其实之前在加拿大还有最近在土耳其都发生过类似的事情，虚拟货币交易平台老板卷款跑路的事件，所以一定要找可靠的虚拟货币交易平台。好啦，那今天大概就这样。我的一些建议就是，假如你要投资虚拟货币，就一定要真的去了解这边的风险，不要把你输不起的钱丢下去当赌场在玩，更不要用杠杆去投资虚拟货币。假如你没办法承受这么大的波动，或许投资其他东西像是房地产会更适合你。我觉得现在比特币的发展已经变成了，如果我不投资它的话，流失的这个机会成本的风险远远高于我投资比特币的风险。但是天有不测风云，有可能两三年之后我再回来看这个影片，会觉得自己很蠢。有另外一个你也可以投资的叫以太币，它跟比特币是完全不同的用途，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去 Google 一下。我现在大概有九成是比特币，一成是以太币，然后以后会慢慢增加以太币投资的比例。那今天这个影片就到这边了，如果你喜欢的话一定要帮我点赞订阅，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对比特币的看法。如果我有什么说错的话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那我们下次见咯。